如果你在废弃的矿井中发现了猎焰人的刷怪龙，请赶快退出游戏并删掉当前的世界。玩家和好朋友小红正在自己的私人服务器生存。视频开始时，游戏内正值黑夜，玩家二人并没有选择入睡，他们反而决定一起去探险废弃的矿井。因为游戏模式当前是和平模式，不需要担心在黑夜有危险。很快二人便来到了矿井，他们如往常一样先收集物品箱内的物资，接着二人在这里发现了异常。朋友小红好像在前方漆黑的空间中看到了一丝丝的亮光，走近后，这不是僵尸刷怪龙吗？ What？ 小红本能的感觉很奇怪，僵尸刷怪龙在废弃的矿井出现的概率高吗？玩家也不太清楚，但是当二人靠近这个刷怪龙时，朋友小红才发觉这并不是僵尸刷怪龙，这是猎人刷怪龙。什么情况？什么时候矿井中还会出现猎焰人刷怪龙了？玩家没想太多，直接掏出了钻石镐，破坏掉了这个刷怪龙。小红眼看着玩家破坏了刷怪龙，表示很不理解，为什么要破坏掉这个刷怪龙？我们可以在主世界收集猎焰棒啊！玩家一想也是，但是和平模式好像刷不了啊，况且已经破坏掉了，算了算了。可正当二人准备原路返回时，突然矿井周围传来了异响。这像是走路的声音，玩家二人听得很清楚，这声响就像是从头顶传来的。二人很慌张，立刻返回了住所。两人站在住所内都很惶恐，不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朋友小红推测是因为玩家破坏了那个猎焰人刷怪龙，但是那声响很诡异，并不像是我的世界中原有的声音。正当二人讨论间，下一秒朋友小红大叫了起来，玩家赶快赶了过去。小红说她刚才透过窗户看到屋外有一个身影闪过，她很确定那并不是 MC 中的动物，像是一个实体的身影。玩家跟着小红迅速地追了出去，过来后那身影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了。在二人不知不觉中，游戏内又下起了瓢泼大雨，两人站在高台上一番环视无果后，决定再次返回住所。也就在这时，玩家好像看到了奇怪的身影。让我们放完画面再看一遍，这个身影像是一个实体的身影，并且他的腿很长。玩家迅速地告诉了朋友小红，看来游戏内真的有什么不好的东西。那会是什么？腿很长，末影人吗？但是看着不太像啊。最重要的是现在是和平模式，怎么可能会有 MC 怪物出现呢？两人随后来到了屋顶，准备查看周围的情况。玩家惊奇地发现屋顶缺少了一块栅栏。小红表示不是自己干的，玩家后背直冒冷汗，那么也就是说有人在此之前已经来过了他们的住所，并破坏掉了栅栏。小红怀疑会不会是服务器被人入侵了，她迅速的挂机出去查看了服务器日志，但是除了自己与玩家两个人在线，并没有看到第三位玩家的 ID。 同时也就在这时，玩家看到了不远处的高山上跳下来了一个身影。玩家已经有些害怕的不知所措了，尽管玩家与小红是两个人，但是这种情况他们也是头一次遇到。两人是既害怕又好奇，渐渐的天色又暗了下来，两人淋着大雨又开始讨论那诡异的身影到底是什么玩意儿。小红猜测会不会是猫奖官方新加入的生物，只是他们二人不知道而已。但是不管那玩意儿是不是猫奖添加的，他的行为和样子都让玩家毛骨悚然。也就在这时，小红再次大叫了起来。小红说那东西又出现了，他们朝着我们过来了。玩家还没搞清楚到底怎么了，下一秒他就看到小红已经到达了地面。 What？ 小红是开创造了吗？他怎么能那么快就到达地面，而且毫发无损？小红连忙向玩家解释是刚刚有东西将自己拽了下来。我去，这也太细思极恐了。屏幕前的大家看到这儿，你们害怕了吗？一，害怕了。二，拜托我超勇的。看来住所也不安全了。二人迅速地下入到了矿井中，接着玩家用原石将这里的出入口堵了起来。目前应该安全了吧？玩家二人也不太确定，由于刚刚两人光顾着逃跑，也没有带床下来，所以只能在这里一直等到天亮。朋友小红责怪玩家，都是因为他破坏掉了那个猎焰人刷怪龙，要不然也不会发生这么恐怖的事儿。玩家也很自责，但是事已至此，他们必须想办法应对。二人看着废弃矿井的方向，危险也正是从那里开始发生的，不如就将废弃矿井的入口堵住。很快，这里的出入口全部都被玩家封锁了起来，但是一直在这里待着也不是个办法。大约过了五分钟后，朋友小红耐不住了，他打算出去检查检查，让玩家待在这里先不要动。
玩家一个转身的功夫，小红就回来了。他告诉玩家，入口处的原石还是好好的，并没有被破坏，所以他推测那个身影应该是猫匠新添加的 MC 生物。如果是其他玩家或者奇怪实体的话，应该可以轻松的破坏掉原石的。但是如果真的是生物的话，那么新的疑点又出现了，他的刷怪龙在哪儿？两人在确定了那个身影没有再出现后，决定迅速返回住所入睡度过黑夜。但回来后，他们的床不见了。What the hell？小红立刻决定自己去附近收集羊毛，她让玩家先返回矿井中，确保矿井内一切正常。两人迅速分头行动，可玩家刚下入矿井后，突然透过顶部的玻璃块，他看到了有东西就站在外面。他迅速向朋友小红发出消息，让他赶快回来。二人也来不及思考太多，他们决定立刻入睡度过黑夜，或许黑夜过去了，一切危险就解除了。但是下一秒，二人发现无法入睡，系统提示当前不是夜晚。What？ 并且系统也没有提示出生点被重置。二人随后查看了外面的天色，仍旧是黑夜。但是为什么系统提示不能入睡啊？两人已经恐惧到了极点。前方刚能预警，请屏幕前各位胆小玩家赶快将一打在弹幕上，胆大玩家赶快将二打在弹幕上。麻烦咱们打二的保护一下打一的。两人查看了一番后，决定继续返回去入睡。但是这次回来，床又不见了。床为什么又会凭空消失掉？还是说那东西已经来到了矿井中？二人都已经做好了应战准备，玩家也掏出了武器，静静地等待着。此时朋友小红想使用指令切换为创造模式，但是他发现无法使用指令，尽管自己是府主，但是自己现在什么权限都没有了。两人又恐慌又焦急，他们不知道该怎么办。也就在这时，那熟悉的脚步声又响起了。玩家下意识地看向了入口的方向，有身影在走过。两人都屏住了呼吸，大气儿都不敢喘一下。玩家知道本期视频的高能时刻即将要到了，为了不暴露自己，两人躲在了一旁。躲了一会儿后，朋友小红建议从后方逃出去，既然入口出不去了，那就挖开后方的通道。可挖开后，映入眼帘的是一块块基岩。随后二人各自分头试图挖开这里的所有矿道，结果映入眼帘的都是基岩，他们好像被困在这儿了。不仅是脚下，连头顶都是基岩，看来只有一条路能逃出去了，那就是入口，现在也是唯一的出口。两人小心翼翼地顺着梯子走了上去，上来后并没有看到那个身影。玩家正思考下一步该怎么办时，接着消息框再次传来了朋友小红的消息。玩家迅速地朝着小红的方向赶去，说是迟那时快，一声尖叫声传来。当玩家再见到小红时，他已经嘎了。玩家害怕极了，他现在就像热锅上的蚂蚁一样，跑也不是，停下来也不是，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他本能地朝着出口跑去，跑上来后突然他停了下来，因为他感觉身后不对劲，接着一个转身，那吓人的身影出现了。我的妈！玩家吓没吓到我不知道，但是我肯定被吓到了。玩家来不及思考太多，他立刻逃了出去，划着木船逃离了住所。接着他迅速地删掉了这个世界。当你在服务器玩得正开心时，突然你发现有人加入了服务器，但是你一直看不到他们的身影，请立刻删除掉这个服务器，否则别怪我没提醒你。今天的故事发生在一个生存服务器中，由于今天是周末，玩家早早就与自己的朋友小红约好了一起 MC。 玩家加入了小红的服务器后，小红便带着玩家参观了自己搭建的住所。玩家看到小红的卧室表示很喜欢，他从来没有想过卧室的地板竟会用绿色的羊毛来铺垫，这简直太酷了。但接下来朋友小红告诉了玩家一件很无奈的事，那就是在三个小时之前，他发现服务器的白名单列表损坏了，他设置的白名单打不开了。白名单又是什么呢？也就是每个服务器的服主设置的可以不用任何权限就能访问服务器的玩家列表，但是现在这个白名单列表出现了故障，那也就是说现在任何人加入服务器要么得经过服主的邀请，要么需要输入密码获得访问权限。差不多五分钟后，玩家也参观的差不多了，朋友小红便给玩家扔了一些物资和工具，玩家现在可以正式在服务器内进行生存了。没过多久后，小红给玩家安排了一个任务，那就是去划着小船寻找附近最近的村庄。玩家二话没说，直接奔往码头，划着小船就出发了。
渐渐的，玩家从天亮滑到了天黑，但是遗憾的是他没有发现村庄，他只能无功而返。可刚返回到码头，走了没几步，接着左下角提示有一个玩家 ID 加入了游戏。玩家是一脸疑惑，这是谁？他立刻在消息框询问服主小红，但是小红表示自己也不认识。可是玩家和小红二人都没有邀请任何人，所以这个陌生的 ID 是怎么加进来的？更加奇怪的是，无论玩家二人在消息框怎么发出消息，这个陌生的 ID 都不回复。辅助小红已经开始有些不耐烦了，他警告这个陌生玩家，如果再不说清楚自己是谁，就将他永久踢出服务器。很快，辅助小红就出去将这个 ID 从服务器中踢了出去，并永久禁止他加入。这下玩家紧张的心算是得到了些许缓和，但随后小红便发现了更加诡异的事儿，那就是在服务器的访问列表中并看不到这个 ID。按理说服务器日志会记录每一个访问的 ID， 更何况加入服务器是需要邀请或者输入密码的，这也太不正常了吧。难道这个人是黑客？主要是因为当前服务器的白名单列表打不开，因为它出现了一些小故障，所以小红也不确定这个陌生 ID 是不是之前和自己一起游玩过的游戏好友。玩家与小红商量了一番，小红决定重启一下服务器，看看能不能解决问题。五分钟后，两人重新加了进来，这次服务器的白名单列表能打开了，小红感觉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她寻找了一下之前加入进来的那个陌生 ID， 发现他并不在白名单上，那么这就真的很诡异了。正当二人讨论间，突然左下角的系统提示，那个熟悉的 ID 又加了进来。 What？ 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辅助小红根本不认识这个玩家，小红赶快去查看白名单列表，再次确定了没有这个 ID 的记录。那也就是说，这个陌生的 ID 绕过了服务器的白名单机制，直接加了进来。可是按理说，有人加入服务器，应该会在出生点找到他，但玩家二人并没有在住所内发现任何玩家的身影。两人随后决定分头行动，对附近寻找一番。这不寻找不要紧，接下来恐怖的事儿开始发生了。玩家发现了一处很奇怪的草地，它是黑色的。他站在这里观察了一会儿，接着本能的拿出铲子铲了一下，那黑影就消失了。这种现象他之前从来没有在 MC 中遇到过。两人就这样找了一天，天色已经进入了黑夜，但仍然没有发现任何玩家的身影。但当二人再次返回住所后，突然他们在住所内听到了呼吸声，这声音很大，就好像是从屋顶的方向传来的。两人迅速上到屋顶，一番排查后并没有任何异常。这还真是离谱，回家离谱，妈妈给离谱开门，后面半句我就不说了，懂得都懂。这种种的异常现象让玩家和小红二人感觉很不舒服，他们已经无心再正常游戏下去了，并且这个陌生的玩家一直不说话，玩家真想找到他，当面给他俩大嘴巴子，不带这么恶作剧的。可令玩家没想到的是，接下来又有新的陌生 ID 加入了服务器。 What the hell？ 这到底发生了什么？难道服务器的地址被人爆破后公布了吗？玩家二人再次尝试在消息框询问，但是仍然没有得到任何回复。随后更多的陌生 ID 开始加入服务器，一条条的黄色系统提示开始出现。玩家二人非常的恐慌，他们不清楚这到底是什么情况。两人迅速的躲进了矿洞中，玩家甚至大气儿都不敢喘一下。系统一直提示有人加进来，但是却又看不到任何一个玩家的身影。如果这种事发生在屏幕前你的身上，你会害怕吗？不害怕超勇的玩家请扣二吧。难道服务器内有什么不好的东西吗？玩家想到这儿不禁感觉后背发凉。可他万万没想到的是，接下来更加离谱的现象出现了。一条红色的系统提示弹出。 What？加入服务器的系统提示正常情况下不应该都是黄色的吗？怎么突然冒出来了一条红色的？辅助小红大概数了数，截止到现在已经将近有30个陌生 ID 加了进来。随后辅助小红将这些陌生的 ID 记录了下来，然后出去尝试在 Minecraft 中注册这些 ID。 但是令他毛骨悚然的是，系统提示这些 ID 都是可用的。那也就是说，他和玩家看到的这些 ID 都不是真的，根本没有被人注册过。我去，这也太吓人了吧。不知道屏幕前的大家听懂小红说的没有，我反正是懂了。也就是说，这些游戏 ID 在 Minecraft 这个游戏系统中并没有被注册，但是现在玩家二人却在自己的服务器中看到了这些 ID。 可这还不是最离谱的，最离谱的是辅助小红尝试输入自己的 ID， 但系统却提示自己的 ID 并不存在。What？ 接着他也输入了玩家的 ID， 得到的结果也是一样。这到底是怎么回事？
难道自己和玩家两个人是鬼吗？这也太离谱了吧。玩家让小红不要惊慌，这没准是猫将出现的 bug。 两人开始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他们随后小心翼翼地返回了住所，但是上来后玩家发现游戏内的天色开始忽亮忽暗，就好像有人在不断地操控白天黑夜一样。潜伏高能即将来袭，请屏幕前各位胆小玩家赶快将我超勇打在公屏上，激活弹幕护体，并且随后天气开始下起大雨，还伴有雷电。两人站在住所内都有一种不好的预感。就在这时，朋友小红突然有一种预感，她感觉屋顶好像有东西。玩家听后害怕极了，小红壮着胆子再三犹豫之下决定上到屋顶去看看。而玩家很害怕，他不敢，他迅速地躲进了自己的卧室。可玩家不知道的是，小红这一去便再也不复返了。很快消息框传来了一条很长的黄色消息，这个黄色消息大家不需要明白是什么意思，它的出现也就意味着小红已经在这个服务器不复存在了。玩家彻底慌了，他此刻站在卧室内，把所有开心的事都想了一遍，来试图克服自己现在的恐惧，但是没有办法，该来的终究会到来。正当玩家怀着无比忐忑的心情查看着住所内的情况时，那诡异的声响再次出现了，这种声音很吵，似乎正是从屋顶传来。玩家抱着好奇的心爬到了屋顶，接下来的这一幕让他久久不能平复心情。只见屋顶有一个奇怪的建筑，而建筑旁边站着一群黑色的身影，随即他们便朝着玩家蜂拥而至，接着玩家的屏幕便弹出了红色的系统提示：你已经无法逃离，你即将被献祭。如果你在游玩 MC 的时候突然在白天发现天上的太阳消失了，请立刻退出游戏，不要问为什么。玩家加入了朋友 H 的服务器，刚进来朋友 H 就告诉玩家自己的服务器好像发生了怪事，那就是自己种植的胡萝卜消失了很多，只剩下了眼前的这几颗。玩家向朋友 H 再三确定了这些胡萝卜不是他自己收获了，而是真的凭空消失了后，决定帮朋友 H 排查一下服务器，看看哪里出现了问题。值得注意的是，当前服务器内就只有 H 与玩家两个人在线。玩家在开始调查之前参观了一下朋友 H 搭建的地图，这确实搭建得很棒，如果不开创造的话，能搭建成这样，除了迪哥能这么干以外，还能有谁如此之干呢？接着玩家找到了他们的住所，在物品箱内拿了一些物资后，准备对整个世界进行调查，而朋友 H 此时已经去矿洞挖矿去了。玩家感觉自己加入服务器内的世界已经很久了，应该很快就要进入黑夜了，他本能地仰望天空寻找太阳，但是环过了一圈后并没有看到太阳的踪影。玩家推测可能太阳已经归西了，很快天色就进入了黑夜。玩家准备将这里的建筑挨个排查一下，当他排查完第一所建筑刚走出去后，突然他发现不远处的集市上有异常。好像刚刚那里站着一个身影，但是玩家停下脚步仔细看了看，反复确认那里什么也没有。难道自己眼花了？有可能吧。随后玩家准备探索下一所建筑，但是在去的路上他发现了新的异常，那就是小麦地里的小麦都消失了。他记得这里之前种植了很多小麦，似乎刚刚被人收获了一样，只剩下了几颗，这或许是朋友 H 收获的吧。玩家也没太在意，此时消息框传来了朋友 H 的消息，他尖叫了起来。他说他挖到了钻石，而玩家则是找到了一处高台上俯瞰整个建筑群的周围，毕竟站得高看得远嘛。他现在所处的位置已经和天上的云彩肩并肩了，云彩正在从玩家的身上缓缓穿过，而透过云彩玩家看到了一抹初升的红色出现，那应该是太阳，这也就意味着白天要来了，金灿灿的太阳光芒就快要照耀整个主世界。但是观察了一会儿，玩家感觉不太对劲，太阳呢？吝啬的月亮已经消失了，但是太阳哪儿去了？诡异的是天色竟然亮了起来。玩家觉得这个现象非常之诡异，他立刻在消息框告诉了朋友 H。 朋友 H 决定存放一下自己的物资后就去找玩家。玩家现在的心情说不出来的激动和恐慌，他已经遇到过很多稀奇古怪的事儿，但是白天看不到太阳这种事情他还是头一次遇到。他觉得这期视频如果屏幕前的大家不点赞的话，那就有点说不过去了，你们觉得呢？很快朋友 H 回来了，玩家带着朋友 H 去参观了白天没有太阳的这一怪象，但是朋友一番仰望天空后觉得这没什么稀奇的，有可能是雾气遮住了太阳，
就比如阴天的时候你能看到太阳吗？玩家竟被说的一时语塞，因为他知道朋友 H 很显然不相信自己。说罢后，朋友 H 又下矿挖矿去了，而玩家则在住所待到了又一个夜晚。今晚玩家打算也去矿洞看看，可以看到这里之前已经被朋友 H 开采过了，并且已经开采到了底部，因为这里已经是基岩区域了。这儿有很多扇矿道，玩家不知道该从哪扇矿道入手。正当他四处转悠时，突然他看到了左侧这扇矿道又出现了异常。他刚刚好像在矿道的尽头看到了一个身影，那身形很高很瘦，是黑色的，就像是末影人。但是如果真的是末影人的话，那也很正常，这没什么奇怪的。随后玩家再次返回了住所，决定耐心等待到天亮。他打算在天快破晓的时候通知朋友 H 回来，他要向朋友证明白天看不到太阳的这一诡异现象。很快朋友也亲眼目睹了，他也相信了玩家所说的。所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自己的服务器白天看不到太阳，但是夜晚能看到月亮？玩家也很不解，他反复地向朋友 H 确认了这些现象并不是他自己修改代码或者指令造成的。朋友 H 以自己的人格担保，自己没有添加任何能改变天气的模组或者修改任何游戏代码。总之朋友 H 现在也很慌张，下一秒他便找借口有事先退出服务器。玩家是一个帮人帮到底的人，尽管现在服务器内只剩下了自己，他也要帮助朋友调查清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随后他在一片草坪上发现了一个个小坑，这就像是一个个脚印。老粉们都知道这种情况要么是巨型艾利克斯，要么是巨型史蒂夫，但是眼前这个坑很小，不像是那两种实体踩出来的，所以这会是什么神秘的实体造成的呢？玩家也不清楚，他决定去附近的山上再看看。玩家现在站在高山顶部，观察着四周以及脚下的情况，但是正当他看向不远处的雪山时，山顶部好像有一个实体的身影。很明显，玩家打算放大视野查看，但是在他放大的一瞬间，那东西就以肉眼可见的瞬间消失了。刚刚就在这个方位，那到底是什么？玩家正疑惑间，天色又渐渐暗了下来，月亮正在急速攀升，但是依旧看不到太阳的身影。玩家现在有点不敢再继续玩下去了，他决定先返回住所。可刚走到住所门口时，他发现屋外的告示牌上内容发生了变化。之前告示牌上面写的是我们的家，怎么现在变成了我的家？什么鬼？玩家顿感一丝不妙，前方高能即将来袭，请屏幕前各位胆小玩家赶快将我超勇打在弹幕上，激活弹幕护体。他小心翼翼地进入住所内查看，在确保住所没有异常后，他下入到了住所下的矿洞中。诡异的是，还是那熟悉的矿道，这次下来他又发现了异常。矿道的尽头好像多了一块告示牌，玩家走近后看到上面写着一堆乱码。玩家不清楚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但是他感觉危险已经快降临了。事已至此，害怕又有什么用？玩家鼓足了勇气，今天无论如何也要帮朋友调查清楚。接着他再次上入到了住所中，并拿出了武器，时刻准备迎战。他的心已经紧张得快悬到了嗓子眼。那么究竟服务器内会存在恐怖实体吗？让我们屏住呼吸，拭目以待吧。玩家检查了屋内外的所有角落，现在还剩阳台没有检查。他小心翼翼地上到阳台后，一番排查后并没有任何异常。接着他转过身来准备离开，可下一秒，对面一个黑色身影朝着他急速狂飙了过来。喂。随后游戏就弹出了一条错误提示而崩溃，错误原因是太阳消失了。玩家和自己的好朋友末影女孩一起在自己的世界生存，他们两个正在寻找村庄，渐渐的天色便暗了下来，两人还是没有找到村庄的踪影。眼看着黑夜降临，两人便赶快搭建了一座临时住所，睡觉度过了黑夜。啊，美好的一天又来临了。玩家与末影女孩继续踏在寻找村庄的路上，但随后两人便在附近发现了一个奇怪的标志，这好像是一个十字形，两人看后都感觉不太妙，因为这东西象征着不好。魔影女孩很害怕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玩家觉得这没什么大惊小怪的，或许是自然生成的。随后魔影女孩为了确定这是否会带来厄运，于是她出去上网搜索了一下，在我的世界中遇到这种十字形坑会意味着什么。看完后她更加害怕了，网上写着如果十字形坑里面有石头，那么将是极其危险的。
玩家和梦游女孩看完迅速的过来查看这个十字形坑，里面果然是石头，糟了，这该怎么办？梦游女孩建议今天退出游戏不要再玩了，但是玩家听后表示不乐意了，仅仅就因为发现了一个奇怪的十字形坑就要直接退出游戏不玩了，自己每周游玩游戏的时间屈指可数，怎么可能因为这个而轻易放弃游玩的时间呢？总之玩家不同意梦游女孩的建议，在玩家的软磨硬泡下，梦游女孩才同意继续游戏，但他们两个不知道的是，危险也从此刻开始慢慢降临了。两人又走了没几步，接着一座掠夺者前哨站映入玩家的眼帘。哦不，走近了才发现，这哪是什么前哨站，这是一棵深色橡树。What? 这茫茫沙漠怎么会有这种树？这时梦游女孩发现这棵树的位置正好对着对岸的那个奇怪的十字形坑。玩家一看还真是，梦游女孩感觉那个十字形的坑像是一个箭头，而她指着的方向正是这棵树的方向。因为这棵树的出现也就意味着世界内开始发生奇怪的事儿。梦游女孩建议不要再朝着这个方向探索了，可以尝试换个不同的方向，但玩家又不乐意了。梦游女孩不让玩家这样，玩家偏要这样，玩家承诺无论接下来发生什么自己都会保护她。于是梦游女孩在玩家的糖衣炮弹下再次同意跟着玩家继续探索，两人继续朝着这个方向探索，天色渐渐又暗了下来。走了一会儿后，新的十字形坑又出现了，又是一模一样的坑，里面还是有石头。梦游女孩觉得还是不能再继续探索下去了，赶快睡觉度过黑夜吧。她这次说什么都不愿意再朝着这个方向探索了。玩家看梦游女孩这次确实很害怕，于是便打算妥协了，那就换个方向吧。但是天亮后两人又走了没几步，新的十字形坑又出现了，接着不断的出现新的十字形坑，玩家二人都开始慌了。随后两人又在附近发现了一个物品箱，里面有一本书，上面写着闹空值，这是什么意思？玩家没看懂，梦游女孩实在不想在这儿待下去了，她建议尽快回家。两人开始朝着家的方向行走，走了没一会儿后，玩家回头查看了一下那棵奇怪的橡树，这不看不要紧，一看玩家之前在树旁挖的坑被填充了。 What? 这太诡异了。两人迅速的返回了住所入睡，很快新的一天再次降临，两人离开了他们那临时搭建的温馨小家，继续出去进行探索。很快两人又来到了沙漠区域，突然他们在不远处的半空中发现了两块悬浮的原石。为什么会有两块原石？两人迅速地赶了过去，令他们意外的是，这里竟然也存在一片村庄，但是离谱的是，这座村庄已经被破坏了，到处断壁残垣，并且没有看到任何一个村民的身影。这里的胡萝卜已经成熟了，看起来很久都没有人收获了。梦游女孩观察了一番这里的环境，感觉不宜久留，玩家也有一丝说不上来的不安感，于是两人便决定尽快离开这儿。游戏气氛开始紧张了起来，两人现在只想尽快返回住所，但是接下来的一幕让两人彻底慌了。当二人返回了他们的基地后，他们惊呆了，基地不知道什么时候被破坏掉了，并且基地内的草地上出现了那熟悉的十字形坑，这也太恐怖了。玩家也不敢再继续玩下去了，因为这种情况他在此之前从来没有遇到过。正当二人商量着打算退出游戏时，突然游戏的天色瞬间变为了黑夜，没一会儿的功夫便开始下起了瓢泼大雨，同时伴有闪电。也就在这时，游戏周围开始出现大量的僵尸。 What? 为什么？玩家明明设置的是和平模式，怎么会有僵尸刷新出来？两人都慌得手忙脚乱，不知所措。他们一边消灭着这群僵尸，一边商量着该怎么办，但是由于僵尸的数量太多，两人根本应付不过来。于是他们36计走为上计，选择逃离。但接下来主世界开始出现恶魂的身影。What the hell? 恶魂不应该是在下界的吗？怎么会跑到主世界？紧接着更加离谱诡异的一幕出现了，一个不知名的黑影趁着二人不注意突然闪过，玩家定睛一看，这像是创世神纳什。说话间的功夫，下一秒朋友梦游女孩就被纳什带走了，只留下她一个人站在这里不知所措。而此时游戏的气氛也格外的寂静，随后没多久玩家便与游戏断开了连接。在小小的矿洞里面挖呀挖呀挖，用小小的镐子把大钻石挖，结果挖着挖着就挖到了基岩层。奇怪的是，基岩都开始消失，那么这个时候请立刻回到地面，否则你就危险了。今天的故事发生在玩家与朋友的一次挖矿中，三人经过了长达3天的地下挖掘，俨然已经挖通了一条长且蜿蜒曲折的矿道，而这里也成为了他们的第二个基地。他们会将一些重要的物资都存放在这儿。屏幕前的大家请注意，玩家们所处的区域已经是最底部了，
因为这里随处可见很多吉言，三人简单的在这汇合了一会儿，接着老八和老六便各自忙碌了。而玩家也打算继续完成今天的任务，在这公共区域还有很多稀有的矿石没有被挖掘，玩家简单的转悠了一番，便挖了好几块钻石和红石。可下一秒，在他不经意间，周围好像出现了异常，玩家好像刚刚听到了附近有生物呼吸的声音，他感觉很诡异，立刻在消息框告诉了老八和老六。老八觉得应该是玩家多虑了，没准儿这只是矿洞内的正常游戏音效，玩家觉得也许是吧，也就没太在意。随后他继续挖掘着周围的一些矿石，时间就这样一分一秒的流逝着。突然一个回头的功夫，那熟悉的声音又出现了，玩家慌了，他之前从来没有在我的世界中听到过这种游戏声音，这应该不是游戏内自带的音效。而朋友老八和老六并没有太在意玩家的发现，他们觉得玩家在开玩笑，便各自忙碌。玩家也不太敢继续在这里挖矿了，他准备先排查一下周围的环境，这不排查不要紧，一眨眼的功夫，一些诡异的现象出现了。玩家明明记得自己刚刚插了两根火把在两块基岩上，但是现在这里的两块基岩消失了。两位朋友听说了基岩会消失后，逐渐都重视了起来。随后他们都迅速地返回了矿洞基地，老八先行赶了回来，玩家带着他查看了基岩消失的地方。老八看后表示这根本不可能啊，他觉得玩家应该是看花眼了，基岩是我的世界中最坚硬的方块了，根本无法被挖掘掉，更别说会自动消失了。尽管玩家极力地向老八解释，但老八依旧无法相信这一切。说罢后，老八便继续去忙碌了。玩家虽然心里很恐慌，但是这还并不能让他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于是在老八走后，玩家又开始了挖矿。挖了一会儿后，玩家将多余的方块存放了起来，便继续返回接着挖矿。但回来后，那诡异的现象又出现了。吉言又开始消失了，玩家就再次通知了老八和老六。这次老八让玩家不要在公共区域继续挖了，等他和老六回来后，他们三个一起挖。于是玩家准备挖一个属于自己的矿道，他随便选了一处墙壁开始挖掘，挖着挖着很快就挖到了岩浆，于是他只得掉头换一个方向。但在他回头的瞬间，自己身后好像站着一个身影，接着快速消失。那是什么？玩家很确定刚刚有一个东西站在自己的身后，那个身影很高，像是末影人，但是又不太像。他询问了老八和老六是否回来过，但二人都表示自己在自己的矿道内挖矿。事情开始离谱了，三人很快便再次汇合。三人站在这里梳理了一下玩家遇到的种种异常现象，玩家回顾了一下刚刚那高高的身影，像是基岩组成的。 What？ 老八和老六听后更加不可思议，什么生物是由基岩组成的？这简直不敢置信呢。看玩家描述的如此诡异，老八和老六也决定先不忙自己的事儿了，决定就和玩家待在一起，看看接下来还会发生什么。老八估摸着此时游戏内也应该是黑夜了，也该入睡了，于是三人径直地走进了住所内。可下一秒，他们发现当前无法入睡，系统提示有怪物在附近。这就更加离谱了，玩家一直在这片公共区域活动，并没有看见任何一个 MC 怪物的身影，但是现在事实是他们确实无法入睡，那么也就是说这附近有东西。老八和老六对这里进行了一番排查，但一无所获。大约五分钟后，老八觉得不能再这样浪费时间了，他们还有很多的事情没有做。正当老八和老六准备继续离开忙碌时，下一秒异常又出现了，再次有基岩消失了。而碰巧这次老八和老六都在现场，可老六却对这里之前没有印象。玩家敢肯定这块钻石矿之前上面是块基岩，但是现在那块基岩消失了。老八也觉得玩家的记忆力好的有些不太正常，谁闲着没事会把基岩的位置记得那么清楚？玩家彻底无语了，两位朋友都不相信自己。如果屏幕前的你遇到这种情况，你还会继续玩下去吗？接着老八和老六返回住所，准备再带一些物资。可就在这时，玩家再次看到那个诡异的身影。
一眨眼的功夫便又消失了。玩家赶快叫老八和老六出来跟着自己，那东西就消失在了这个矿道中，而眼前的这扇矿道是老六挖的。玩家本以为老八和老六会重视起来，但是没想到老八和老六却告诉玩家，住所内物品箱中丢失了很多稀有矿石，他们怀疑是玩家干的。 What？ 并且自始至终玩家说的这些诡异现象他们都没有看见过。老八和老六严重的怀疑是玩家自导自演的恶作剧，他们准备将玩家踢出服务器。玩家彻底抓狂了，他现在是有口难辩的，在玩家苦口的劝说下，老八才没有将他踢出去。但是老八和老六今天不打算继续玩了，因为他们被玩家折腾得很心累。随后系统便提示老八和老六接连退了出去，现在服务器内仅剩下了自己一个。一种说不上来的压迫感和恐惧感充斥着玩家的大脑。玩家放了几块告示牌并写上了自己的留言，接着便制作了钻石剑和盾牌，准备对这里进行最后的探索。由于过于紧张，玩家没走几步都要回头查看身后的情况，但令他担心的还是来了。很快那身影再次出现，游戏气氛已经紧张到了极点，玩家既恐惧又充满着好奇，他必须要找到这个神秘的东西，看看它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但是一番搜寻无果，玩家便再次返回了住所，默默地注视着屋外。等了一会儿没有动静，他便忐忑地打开了屋门。就在这时，他发现屋门口的基岩正在被挖掘。玩家害怕极了，如果不是录制下来了，他根本不敢相信自己的双眼。他再次迅速地紧锁屋门，躲进了屋内。又过了一会儿后，当他再次忐忑地打开屋门，眼前的一幕令他难以忘怀。门口被挖出了一个漆黑的大坑，是什么东西能将最坚硬的基岩挖掉？玩家来不及思考太多，他准备拿一些木板搭建一个平台，尽快地逃离这里，回到地面。但是已经晚了，下一秒一个熟悉而又陌生的身影出现。这玩意儿不就是被称为基岩恶魔的基岩末影人吗？玩家迅速地再次返回了住所，很快屋门便被打开了，随之走进来的正是基岩末影人。接着玩家便开心地嗝屁了。